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就是这个天下不是一个人，也不是一个家，也不是一个党，也不是一个国，天下人是天下的天下。所以真正做到所谓的民有、民治、民享，老百姓所有、老百姓所治、老百姓所享，那这一段路，中国大陆会非常难走。但是它能不能走下去？它难走，就是我们的机会了，就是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的机会了嘛。但是中国大陆也必须面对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这个一党专政，你什么时候要走向尽头？因为孙中山在这个问题上讲得非常清楚。孙中山把一个国家的发展分成3个阶段，叫做军政、训政跟宪政。那训政是什么呢？训政就是让每个老百姓能够开始学习，比如说什么样民主啊，怎么样投票啊，是认识这个民主制度应该怎么样运作的一个规则啊。然后经过一段时间以后，才走向宪政。其实也很可惜的，因为蒋介石也非常有信用，所以当时答应说，在抗战结束以后，我们马上就要走向宪政时期。所以你看，我们就公布我们的宪法，就开始整个民主化的过程。可是台湾的中国的老百姓那时候其实还差得很大的一截，再加上共产党的内乱，所以其实我们的民主制度走的一定是非常的边坡。那大陆现在来讲，你已经第一个100年走完了，其实大陆下一个阶段要思考，你什么时候从现在走向所谓的多党或者是2党制？好，这个是他必须要面临一个课题。除非你永远要跟西方，你要坚持马列主义的一党领政，那总是有一个时间吧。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它现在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从孙中山的思想里面去提炼东西出来，也就是把他现在的一党专政、一党领国当成是一个什么训政时期。就在这个训政时期里面，我们追求整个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然后摆脱走向一个小康的社会。但是到了2049年，你认为第2个100年是所谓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那伟大复兴，请问一下，既然已经开始伟大复兴了，中国共产党它作为一个革命型的政党，它已经开始往这个目标迈进了，是不是开始应该从党领政、党领军、党领国退居到另外一个共同的参与者？我觉得这是他的挑战，这也是台湾的一个机会。也就是我们基本上，我刚刚讲，我们今天30年来我们走偏了，不是因为我们的理念不好，我们台湾吸收了西方很好的民主自由制度，我们也有中华文化传统一些东西。其实台湾是可以融合这2个东西的，我们都可以接受。就像我们接受国家在关键时刻的时候，比如现在这是疫苗的事情，政府要很有力量啊。对，我们不能像西方一样的完全个人主义啊。所以你看，我们的每个老百姓都愿意配合政府。你叫我戴口罩，你叫我做什么，我全力配合。整个来讲，我们老百姓的文化里面，我们是愿意追随政府的，跟着政府走的，这是5000年所遗留下来的东西。可是你看，我们台湾老百姓又很在乎个人的一些权益、个人自由，所以我们台湾其实这2个地方的融合是非常好的。那我们现在出现在什么问题？就是有一些少数政治人物把我们的认同给分裂了。所以我一直认为说，只要我们能够把台湾的认同问题解决，大家不要在认同方面搞分裂，大家就是一条心，共同来建设台湾。台湾绝对可以发展出一个可以给中国大陆做一个榜样。因为中国大陆现在转型过程中的时候，他现在面临一个问题，他说：“你看台湾完全走这个西方民主社会，走成什么样子？我们要吗？”然后西方呢又用这个东西来压大陆，大陆就说：“你看看你川普，你干着什么事情？你们西方自己这些人权都对黑人都搞成这个样子，对不对？你对中东搞这么多战争，你还跟我讲人权吗？”他讲的对，他对呀，因为西方的那一套东西，它原来是以个人主义思考的，但是资本家、工业家、领导阶层，他们也在利用这个意识形态。就我刚刚讲，看起来是一个意识形态，其实背后是一个权力之争。但是作为一个领导者，你既然你一方面你必须证明你的经济能力很强，但是你也可以理论上往前走。所以他对外的挑战来讲，他必须自己内部不要乱掉。我认为中国大陆它最大的问题，它只要内部不乱，它就有机会跟中国大陆、跟美国、西方进行一个长期的竞赛。那你如何内部不乱？除了你自己的经济提升以外，你的政治方面的改革，你要持续的走下去啊。对，老师您讲的没错，因为呢，国际间虽然就是不断的在抨击中国大陆就是一党独大，但是呢，就在中共的
100年党庆之前夕，他提出了一份的白皮书，在6月25号的时候，他发表的《中国新型政党制度白皮书》。那这份的白皮书呢，他也写到，他说中国没有反对党，也没有在野党，它的制度优势之一就是有效避免为了反对而反对哈。另外一个优势就是避免多党制的恶性竞争。但是它这个中国新型政党制度的白皮书当中，特别还提到，除了中国共产党之外，在中国内部呢还有8个民主党派跟无党人士，所以他特别把这个部分写出来。好，就或许他有心在将来，或许它只是一个口号也说不定，但是或许他是在有心将来为做一些转型，做一些他的政策上的转型做准备。好，但我们提到说，中国大陆它的挑战除了外在之外，它的内部挑战还包含了几个。虽然今天呢，习近平他有讲到说，他已经建成了一个小康社会。就在这100年当中，它已经发展，而且呢，已经进步到它已经速成的小康社会。但是外界还是认为说，中国大陆内部的贫富差距很大，这是一个它非常大的问题跟挑战。还有贪腐的问题，虽然它一直在肃贪，但是贪腐的问题被外界还是认为是相当的严重。所以对接下来他必须要面对的内政的部分，这2个问题是不是他还是得处理？所以你刚刚讲的，他用他的所谓的民主党派协商的制度，他来面对西方。坦率来讲，西方是听不进去的。为什么？在西方的传统文化里面，他们就是长时间，我刚刚讲整个历史的发展出个人主义。所以你看西方的整个制度里面，它是避免去相信所谓绝对的领导的，包括它的分权制度，包括它的地方自治，包括什么？基本上我们立法、司法分权要所谓的3权分立的，也就相权制衡的。所以他骨子里面就不会相信说，有的拥有权力以后，他不会腐化的。所以西方的整个一个基本的逻辑就是，权力会让人腐化，绝对的权力会让人绝对的腐化，所以他们才强调所有东西在司法上要去制衡立法跟行政，他们强调所谓的一种相互的，不管是各方面的一种制衡。可是中国大陆用的讲法就是说，多党制，你看看没有，包括唐朝的刘李之争，包括整个北宋末年的改革派跟保守派之争。包括明末的时候，东林党跟阉党之间的争，所有政党的争对团结是没有好处的。那我们中国人不反对跟你协商啊，这种东西老百姓听得进去。特别他举台湾的例子，你看看台湾搞民主搞成这个样子，政党之间都是水火不容，所以这些东西他现在面临一个困境，西方人听不进去，大陆人听得进去。那大陆人听得进去，他就可以减少他的危机所在。那他怎么让大陆老百姓听进去说？贪污说，你看看你西方也是贫富不均，那我呢，我是搞小康社会，然后我呢，我尽量抓贪官污吏，所以他穿的很多啊，他抓的可能比西方更多啊，所以他在某些方面，他现在是对他内部讲可以，可是终究有一天，你这个问题又会面临到西方很大的挑战，就是说，权力的确会让人腐化，权力绝对会让人腐化，这每个人这是人性，所以为什么开国的皇帝看起来很英明，可是走到最后就变成这个样子。现在中国大陆也许就延续中国5000年，他今天只是把这个皇帝换成了中国共产党，就是我们中国共产党一党专政，也就是我一党天下。可是你这个东西，今天是就算习近平先生、邓小平先生是一个英明的英主好了，可是万一下面一个他领导人出了问题怎么办？他万一上面开始贪腐的话，那底下的机制可以去制衡他吗？大家就开始怀疑了。所以他的情况下，只有在开国盛世的时候，今天可以做，那只不过这42年了。真正中国大陆走得好，只有42年了，从1978到现在而止。那未来还有100年，这100年之内，你能够保证每一个领导人都像邓小平，都像习近平吗？万一出了问题，这个问题就变得非常大了。所以西方的整个政治逻辑是不相信所谓领导人的英明的，他相信老百姓的所谓的制衡的。那所以说，包括我们孙中山也讲，我们有选举罢免创制复决啊，对不对？我们有强调地方自治啊。可是这些东西对中国大陆都不能接受的，因为共产党是不能接受的。所以我一直跟大家讲，其实真的可能很多年轻人没有读过三民主义，可是你真正对孙中山，因为他是真的是很了不起，在100多年前，他就看到了现在的制度不能跟英美学习，他说要防患未然。所以孙中山当时所谓的革命，他是民族主义、民权主义、民生主义一起革命的。
中国当时也很穷啊，没有贫富不均的问题啊。可是，在他的所有思考里面，已经考虑到西方的贫富不均的问题，西方的权利都掌握在少数人的面前问题。所以说，他的主张里面既融合了中华文化，也融合了西方的民主思想，然后再加上自己所独特创建的。所以我也是认为说，中国大陆你现在讲的都对。比如我刚刚讲，你在人才方面你表现得很好，你监察方面这几年抓贪官抓得很了不起，你协商呢做得还可以，那你今天成果的确也不错。可是这是建立在你现在有一个英明的领导上面，万一出了问题怎么办呢？所以这就是我们必须在相信中华文化，我们是一个集体的社会，所以我们对于国家的政治，我们都愿意去遵循。我们会强调，比如像孙中山以前讲的，包括像台电，包括像中油，包括这种跟老百姓民生有关的东西，都应该国家来掌，你不能交给私人。可是你看这几年来，我们台湾不是也进行私营化吗？我们把很多公有的东西交给老百姓了，结果呢，变成股票市场被这些财团一收购，原来是公有化变成财团化了，可是问题非常的多。对，这就是我们在完全学西方，这是不行的。而基本上你走马列主义，我认为也不行的。所以你必须要融合中华文化的优点。我刚刚讲了，今天中国大陆从改革开放以后，所有的成就不是马列主义给你的，是整个中华文化里面的一些精神给你的。所以习近平他也在讲了，基本上迎向未来的100年，要做到4个自信：理论自信、道路自信，最重要的什么？文化自信啊。这文化自信就必须从中华文化里面提炼出一些能量出来。但是中华文化也有缺点啊，我们也有缺点啊。对，我们太相信所谓的内圣外王啊，太相信一个明君了。所以这个时候社会的制衡制度、多党制度，我们也是需要的。所以将来的未来的发展中，我始终认为下一个中国的100年，共产党应该怎么走？真正是像今天习近平穿的一件中山装出来，就中山装出来，代表着他是孙中山的信徒。孙中山的信徒，我刚刚讲，你下次可以不要再坚持马列主义了，因为马列主义属于社会主义，社会主义属于民生主义，民生主义三民主义是孙中山的一环。那基本上你应该做到什么叫三民主义的最重要的目标，你读过吧？我们叫做《礼运大同篇》，开始那8个字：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就是这个天下，不是一个人，也不是一个家，也不是一个党，也不是一个国，天下人是天下的天下。所以真正做到所谓的民有、民治、民享，老百姓所有、老百姓所治、老百姓所享，那这一段路，中国大陆会非常难走。但是它能不能走下去？它难走就是我们的机会嘛，就是我们中华民国在台湾的机会了嘛。所以我是希望说，我们在未来的中国大陆走向100年的过程中的时候，中国共产党走向100年过程中，我们也可以引领它呀。我们的引领它，并不是在所谓的经济方面，在科技方面，我们的引领它，我们这边中华文化的精神发展的比它更好。我们这边也创造出一个能够融合西方的跟中华文化的政治制度出来，我们走得更好，这不是很好吗？让两岸再回到一种良性的现代化的路线之争，现代化的理念之争，这才是中华民族老百姓的幸福所在啊！对，但是目前呢，整个世界还走不到孙中山先生的《礼运大同篇》的大同世界哈。但现在还是国跟国之间的竞争。我们可以看到，在中共党庆的这个前夕呢，就在6月28号，中俄元首就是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跟俄罗斯总统普丁他们进行的视讯的会晤。这次的会晤呢，主要是要传递宣布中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延期。好，老师，这里面是有哪一些重大的信息在里头？因为我们在2-3个礼拜前才看到，拜登呢访问了8个欧洲的国家，那8天的时间访问了欧洲的国家，同时最后一站呢就是跟普丁会面。但是我们看到中共的党庆之前，习近平跟普丁做了视讯的会议，那这个是不是他想要操作什么样的一个方式？是不是呢？像美国，他想要操作联俄抗中？但是现在其实看起来似乎是徒劳无功。它当然是徒劳无功嘛。我也知道，任何一个国家它要发展，最重要它有一个和平的环境。如果你旁边天天跟你吵架，天天跟你有领土纠纷，你这个国家绝对会出现很多的问题。没有一个和平的环境，你的发展绝对会有问题。美国有什么好处？美国左边是太平洋，右边是大西洋，天然的屏障，上面是加拿大，底下被它踩下来的墨西哥，它也没什么好担心。所以美国真的是
老天给他很大的恩惠啊，摆这么好的一个地方啊。可是中国大陆是什么？四边领土交接最多的地方，任何国家都可能产生这个所谓的领土的纠纷。可是现在俄罗斯呢，现在跟他来讲没有这方面的核心利益的纠缠了。那对中国大陆来讲，他一个稳定、对他没有伤害的俄罗斯，对他最有利嘛。复辟，背后没有敌人了嘛，所以他会想办法跟俄罗斯保持一个友好的关系，即使不走上同盟，也是一个友好关系。换句话说，俄罗斯也是一样啊，我犯不着跟自己的邻居为敌啊。你美国在遥远的大西洋旁边，这个东西就在我的旁边，我跟他吵什么架？我帮你去围堵他干什么？我帮你去执行你的意识形态，你将来掉个头来，你搞不好对准我。还有我们上次谈到，你美国是个民主国家，我现在卖你拜登的面子，跟着你走，万一4年以后你换一个政党下来，又开始抄我的家了，那我怎么办呢？所以一个最简单的常识，他们凭什么要闹嘛？他们不闹，维持个和好的关系，比他们对吧？比他们吵架好太多了嘛。所以说，拜登是从一个非常传统的角度讲说，我就把你中国大陆旁边搞得个乱一点，然后让西方来围堵你。可是问题在说，别人愿不愿意接受嘛？就像我们上次讲，德国、法国也不愿意啊。他跟他有经济利益啊。俄罗斯讲难听的，我跟你还有瓦斯的买卖，我跟你还有卢布跟人民币的兑换，我何苦来再配合你美国的战略？你美国修理我都从来不手软的，我现在配合你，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没有用的事情。这是一个美国自己想当然的事情。任何从国际政治，特别是从地缘战略来讲，中国大陆、俄罗斯不会笨到这种地步的。好，现在目前呢，中国大陆它已经是全世界第2大的经济体了，它也算是一个老大哥。好，那对于在这样一个角色上面，跟其他国家之间的一个合纵连横，老师觉得接下来除了俄罗斯之外，中国大陆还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其他作为？我觉得中国大陆它现在最根本的就是，我跟你讲，打铁必须生指硬啊，就是你自己的内部，第一个不要乱掉。这是他所有问题核心中的核心。老师一直说他的内部不要乱掉，是因为只说在党庆之前有传出说有人会在这几天政变，有这样的消息传出。当然最后这个是最后觉得他是不可能的，这个东西是他传的。我说他的内部不要乱，不要乱，就是说他的乱他也不会突然乱。就比如说像冷战结束以后，美国在西方 CIA 加上一些国际组织，比如说他们在中东搞什么颜色革命，对不对？橙色革命，什么茉莉花革命，然后在中东搞所谓的阿拉伯之春，甚而至在中国大陆现在要制造香港、新疆这些问题，然后像大陆的某一些方面跟这个所谓的外国可不可以联合在一起，制造一些社会上的一些不安或社会一些动乱，然后来凸显你中国大陆的独裁或者所谓的专制。他们整个这个逻辑，它是西方这个策略，就是说我先给你形成一个包围的一个态势，让你受到很多的压力，然后再让你的内部有很多人提出不同的声音，然后你再去打压，打压了以后呢，我在社会上再来制裁你，就让你的社会充满着不稳定，让你花很多的精力来负责内部的事情。比如你知道大陆现在的维稳的费用，国内的安全的费用远远不低于国防预算啊，那个花的钱有多大啊？那换句话说，你整个国家花这么大的精力去，你也会压缩到你其他的经济建设啊。对，美国没有这个问题啊，因为美国社会不行，换个政党就好了嘛。可是中国大陆不能不行，就换。为什么他会需要花这么多的钱在维稳的部分？因为他认为内部很多人，比如说他有意见啊，西方也在里面不断的煽动啊。那大陆有很多人，他的确不是每个人都满意共产党的一些做法，因为你这种所谓的集体主义、这种社群主义，一定很多人的少数人的生命自由、安全会受到影响嘛。对我们中国的文化里面是比较强调所谓的集体社会的利益，就是大我比较重视嘛。可是我们知道西方很多是强调小我很重要啊，你看疫情事前就看得出来，你凭什么叫我戴口罩？对不对？我自由最重要啊。他们的个人主义比较强，个人主义很强嘛。那同样道理，大陆内部也会有这些人嘛。那再加上大陆它的制度的一些保守，比如说对于性别平权的问题啊，对于很多环境的问题啊，它可能在投入的精力，它远远比不上它国家的一个大建设、大发展来的重要。因为大陆的官方认为说，我们现在大步往前跑的过程中，我们要牺牲一些个人的主义嘛。你不要讲，像孙中山也这样主张啊。孙中山也是为了国家的自由，可以牺牲个人的自由啊。为什么？因为当时中国积弱嘛，中国要强起来嘛。孙中山说，国家都不强盛了，你个人讲什么？可西方没有这个问题啊，西方它本来就是强国啊，而且西方整个政治发展就是以个人的自由作为核心的。那这个东西来讲，大陆现在开始接受西方，全世界开始网络化了。当然会有很多人有意见了，所以大陆我刚刚讲，他现在必须面临一个挑战。你讲的都对，
可是中国大陆现在已经 G2 了，它不再是一个落后的国家了。那老百姓就会想到说，国家很强啊，那我个人是不是也可以受到自由的一些照顾啊？所以他的这种东西，他的诉求也会出来了。所以我才讲大陆现在下一个100年的挑战，他就怎么样去平衡一下个人自由跟国家自由的一些关系所在。他是不是要持续的坚持所谓的一党专政，还是在某种程度的政党方面，让这些所谓的民主党派，他会分享更多的权利？他的内部在所谓的监督这一方面，可不可以做到了更法治化，更多人可以度悠悠众口，而不是到了最后又变成中国的传统上所谓的官官相护啊，有办法就可以走后门，没办法的人只好干什么？所以我的看法是，中国大陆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但是我们也很高兴，他的领导人也认清楚了，中国大陆必须要做政治改革。好，那同样的，我们台湾也要政治改革，改革永远都要的嘛。所以只是改革你的方向往哪走，方向走，并不是盲目的学习西方，因为大家的土壤不一样，大家的土壤不一样。我刚刚一直讲，西方的整个社会的土壤跟中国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不能用拿来主义啊，西方怎么做我们就怎么做。但是西方有些东西也有道理的，那你就要把他的道理去薄存精，把好的东西留下来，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政治智慧。那这个东西其实我们台湾可以做得到，因为我们台湾毕竟我们的土地也不是很小，人口也不是很多，所以我一直希望说，我们台湾能够真正做未来中国共产党他整个要政治改革的时候很好的一个参考的一个榜样。我们已经列了很多坏榜样，但是我们还可以有很多好榜样。所以台湾怎么走，是中国大陆它在庆祝党庆100年的时候，我们也应该思考的问题。我们做什么样的调整，做什么样的改革，让中国共产党它可以有一个参考的指标。就像以前讲，我们可不可以做中国大陆的一个灯塔？我们的经济发展，你看它在改革开放的时候，不都是在学台湾吗？对不对？中小企业也在学台湾，当然它有一些国营企业我们学不了，但是台商也帮助它多少东西嘛。那同样道理，我们如果在政治改革中我们走得更好，也可以帮助它未来共产党在100年要转型的过程中的时候，很好的一个参考指标，这就是我们巨大的贡献了。今天真的是非常谢谢老师哦，非常精辟，而且呢很重要，做了我们今天的总结。也非常谢谢老师来到节目当中。那请大家在看完了洪流洞见之后，希望大家在上面按赞，同时呢在我们的下面留言区分享给我们您的意见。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